你绝对不会相信，在一个鸟都不拉屎的垃圾场，竟然还能寻到宝。男子名叫阿勇，是当地有名的能工巧匠，总能将一些毫不起眼的废旧物变废为宝。此时的他将目光瞄向了一台破旧不堪、没人要的冰箱，走上前里里外外检查一番后，决定带回家进行大改造，打算卖个好价钱。为了能够将这台废旧冰箱改造得更完美些，小伙产生了一个既神奇又创新的想法。只见他先是仔仔细细地擦洗了一遍，紧接着将冰箱放倒在地面上，用卷尺精确测量出长度，标记上中心点位置，打进一颗螺丝钉后，以20厘米长度作为半径，画出一个规则圆圈。先用电钻在线条任意一个点上钻出一个孔，再用电锯沿着圆圈弧线边缘慢慢切割出形状。敲掉泡沫保护板后，接着在冰箱顶端位置处用直尺画出一个长20厘米、宽5厘米的长方形图案。同样使用之前的操作手法进行切割处理，随后继续用卷尺在其底部位置上准确测量，做上标记点后，用圆形开孔器钻孔。看到这里，你能想到小伙要将冰箱改造成什么吗？可以评论区留言，猜猜看您给出的答案是否正确，验证一下您是否也有将废品变废为宝的潜力。切割完成后，先将防震海绵条粘贴在大圈两侧，再放入提前准备好的低音炮扬声器，围绕四周用螺丝钉固定紧实，将另一块塑料装饰配件安装在长方形位置上，边缘处打入螺丝钉，防止松动脱落。在冰箱下半部分用强胶安装固定2个扩音喇叭，用力按压不留一丝缝隙。取一块厚木板放在冰箱底部，调整到合适位置，用螺丝钉固定后，再安装上4个滑动脚轮，这样移动起来就方便多了。找来一个高音扬声器，旋转安装在刚刚固定好的装饰板背面，有了高低音的结合，音质才好且没有太多的共振和杂音。紧接着将连接好的线路从上面穿引而下，用电钻在中间挡板处钻出2个卡孔，将2条线和低音扬声器连接起来，并从中间打个结。随后依次将2个扬声器的线路通过上下2个卡孔贯穿出冰箱内部，然后用热熔胶在开合处均匀涂抹上一点，用3片不锈钢合液将冰箱门彻底密封固定住。完成后开始下一步导线的处理，用钳子削掉一小段绝缘外层，在每条导线顶部用电烙铁，配合焊锡丝接触焊点2到3秒。接着阿勇又拿来一个控制继电器，安装固定在冰箱背面，将所有导线准确无误地连接到位，之后再认真仔细调试一番。最后用热熔胶将五彩缤纷的音乐彩灯环绕冰箱四周粘贴一圈，接通电源检测一下是否正常。至此，一个由报废冰箱改造的巨大音响就制作好了。阿勇快速搬来一台音乐播放设备，插好接头，咱们一起听听播放效果如何。哇塞，简直太棒了！音质澎湃饱满有层次感，高音清脆明亮，低音震撼有力，再加上彩灯的装饰，听觉视觉效果真的是太炫酷了。怎么样，阿勇的手艺如何？如果满分10分，您会给打多少分呢？倘若推到广场去，爱跳舞的大妈大爷会出高价收下了。喜欢这个制作的，记得点赞加收藏。